作为最经典的游戏品类之一 ，SLG 总能给平淡期的游戏市场带来一些惊喜。近期，一款名为 Last War 的游戏凭借休闲融合玩法，成功从一众 SLG 新游中脱颖而出，成为了2023年底到2024年年中最大的 SLG 黑马。据数据统计，该游戏在全球范围内的累计流水已经超过了1.2亿美元，且在过去的5个月内，游戏收入就已经突破了1亿美元大关。Last War 是一款融合了休闲玩法的轻度化 SLG 游戏。该游戏在海外火爆的原因主要有以下几点：玩法新颖，游戏采用了 SLG 加超休闲玩法的融合模式，玩家在初入游戏时便直接开始体验超休闲玩法。这种玩法与各大视频平台常见的超休闲游戏炮弹人广告玩法相似，让玩家在游戏中体验到割草游戏般的爽感。此外，游戏中还加入了精英怪、BOSS 等元素来丰富玩法体验。部分 BOSS 战还会变换成摇杆操作的战斗方式。画风独特，游戏采用了丧尸生存题材 ，Q 版的3D 卡通画风展现出了让人讨喜的一面。不过，在人物立绘上也有较为写实的画风出现，可被高质用户所接受。轻度化设计，该游戏将 SLG 玩法进行了轻度化的优化，游戏中的大部分重要资源都能通过放置挂机来获得，以此更有效迎合被超休闲玩法吸引而来的轻度玩家。题材受众广，在海外生存题材一直是全球最受欢迎的题材之一。再加上各种轻度化的休闲玩法的加入，使得 SLG 游戏更容易上手，并且更具娱乐性。这样的设计使得游戏的受众范围变得更加广泛。而优秀的游戏也离不开同样经验丰富的游戏音频服务商。作为 Last War 游戏的音乐音效制作方，奇异音乐已经从事游戏音乐制作服务已长达10余年，是国内知名原创音频资源外包公司，专业为游戏厂商提供游戏音乐制作、游戏音效、游戏配音等资源制作，能满足各类型游戏对声音的要求。奇异音乐为 Last War 制作的音乐音效主要有以下几个特点：风格多样，奇异音乐拥有正版独立音效库，积累众多不同类型的独立音效素材。风格多样，能够满足不同游戏对声音的要求。制作精良，奇异音乐的音效师经验丰富，思维开阔，通过拟音、贴库、合成器、效果器处理以及音频引擎实现等方法技术来创作音效，制作的音效深受众多厂商好评。贴合游戏，奇异音乐根据游戏作品需求自主完成拟音，真实还原声音现场，为 Last War Survival Game 量身定制了游戏音乐、音效和配音，让玩家在游戏中体验到更加真实的游戏世界。总的来说，奇异音乐为 Last War 制作的音乐音效，不仅贴合游戏的主题和风格，还能让玩家在游戏中体验到更加真实的游戏世界。这也是 Last War 在海外受到广大游戏爱好者喜欢的原因之一。奇异也期待未来能够看到更多融合类产品冒头，赢得国内外玩家的喜爱，获得商业成功。